墨西哥导演艾方索·科朗 （Alfonso Cuarón） 执导的半自传电影《罗马》（Roma） 今天夺下英国影艺学院电影奖 （BAFTA Awards） 最佳影片殊荣，问鼎奥斯卡希望更加浓厚。由影音串流平台 Netflix 出品的《罗马》是艾方索·科朗致与家乡墨西哥市和童年经历的一封爱之信。他也凭借这部新作捧回最佳导演奖。《罗马》在有英国奥斯卡之称的英国影艺学院电影奖勇夺这2项大奖，粉碎英国黑色喜剧《争宠》The Favourite， 风光横扫英国影艺学院电影奖12项提名得奖的美梦。罗马也在本月稍后登场的奥斯卡金像奖入围最佳影片。西洋版宫斗剧《争宠》剧情围绕在性格乖戾多变的18世纪安妮女王与她的爱恨情仇。英国女星奥利薇亚·科尔曼 （Olivia Colman） 凭着在剧中的精湛表现，夺下最佳女主角奖。瑞秋·怀兹 （Rachel Weisz） 则击败入围同奖项的同剧女演员艾玛·史东 （Emma Stone），获得最佳女配角殊荣。此外，《争宠》也一举拿下最佳英国影片、最佳原创剧本、最佳制作设计、最佳服装设计和最佳化妆造型等多项大奖。奥利薇亚·科尔曼将在2月24日登场的奥斯卡奖，再度与爱妻 The Wife 的葛伦·克罗斯 Glenn Close 和一个巨星的诞生 A Star Is Born 的女神卡卡 Lady Gaga 角逐最佳女主角奖。瑞秋·怀兹说：“我们度过了一段特别的时光，对吧？向这些女性致敬。”她也感谢支持这3位女性和她们故事的每一个人。在波西米亚狂想区饰演皇后合唱团已故主唱弗莱迪·莫裘瑞 （Freddie Mercury） 的雷米·马利克 （Rami Malek） 则在英国影艺学院电影奖夺下最佳男主角殊荣。弗莱迪·莫裘瑞在乐团事业达到巅峰时不幸染上艾滋，当时同性恋在摇滚乐坛仍是禁忌。雷米·马利克谈到饰演这位传奇巨星时表示，这是一项重责大任，不光只是模仿弗莱迪，而是要能理解他为什么去做了那些事情。雷米·马利克击败在《为富不仁》（Vice） 中挑战权势美国前副总统钱尼 （Dick Cheney） 的克里斯汀·贝尔 （Christian Bale） 登上英国影艺学院电影奖影帝宝座后，他感谢弗莱迪·莫裘瑞，说他是所有人中最伟大的局外人。在《幸福绿皮书》（Green Book）中饰演爵士钢琴家的美国非裔男演员马赫夏拉·阿里 （Mahershala Ali） 荣获最佳男配角奖。布莱德利·库珀 （Bradley Cooper） 作为导演的初试提升之作《一个巨星的诞生》拿下最佳原创音乐，史派克里 （Spike Lee） 的《黑色党徒》（Black KK Klansman） 则获得最佳改编剧本。中央社